还是要吃这个？好。凉拌山猪皮，第一次吃过。猜猜这一桌多少钱？再回到心里不回来。你喝完了？顾客。我不是被说考第二名好棒，而是为什么没有考？有些人是就是怎么说？对啊，但我就不是那种可以用我的童年去治愈一生。跟你讲完这个之后，我突然有一种很难过的感觉。难过难怕，就是我也不知道，说不上。
重要。为什么？就是会，它这种行业本身就会有一个传统的那种，还是因为汇率那个川普的关系，要在等。一部分有些人是说是这个理由，但是因为这个月本来就是一个怎么讲，传统意义上的，好像说淡季吧，我不是很了解，但是有人是这么说的。然后再加上说，因为趁这一波那个什么，就是川普大打关税这件事情，有一些人觉得是一个那个 timing 去处理那个什么，对货物税这件事情不合理的。我是介绍了1小时，因为用Windows加U。然后有一些人会用那个反视力，蔬菜比较没关系，就是它没熟肉，没熟还是可以吃。昨天有人在拍一个这么小的够没送吧？对，就开真的彻底没送。并过来睡啦。不愧是我啊！不愧是你啊！不愧是我。
这烘蛋煎得太成功了吧！啊？这阳光没有，那边不会晒到太阳。嗯。还是要差不多就收了。我没差啊。好，我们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Seen a lot of change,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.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, but all will be okay. I move on each and every day. The past is where it stays, way back a year ago. I've changed for the better this time.